要把它埋在地下面了，就是打桩打在地下面。对，因为它刚好这里是一个风口嘛，然后我们那个洗车棚它也刚好对着了风口的，就是为了以后防范有染还是那个就打地桩，以后基本上没有零风险了。以后我们是计划现在工程图出来了，是计划打1米深。